弯曲更难。走一下，啊，在这里。在这里。哦，很多清道夫哦，几条清道夫哦，都是河流。好多清道夫泛滥过海。啊，可恶的清道夫！小卓抓两株麻黄雀，拉那边过来。哦，也有麻黄雀，看，那是哪边看见的？哦，清道夫，哦，小虎鱼也有一条，清道夫太高了。到达出来了，哦，这么多清道夫，放浪的哈，我要把你搞死掉，哎。大闸蟹，泛滥的喊我让你上岸睡觉，睡觉呢。这些虾就是放生了，大的抓几条，小的就通通都放掉。这罗非鱼不能放了，嗯，小鱼，嘿嘿，收获一只。哎，哦，这一条小鱼在跳舞。这些拿回我避人喂鸡。哦，看，外来物种行道夫。哦，放浪的哈，嘿，看两株毛螃蟹。哎哎，还想跑，抓上来。这一株树公，啊，这株树母，行李的，又抓一双行李。我们当地话，怕俺猛开。上岸。好吃啊，这些位置好了，把这种放下去。呀哦哦哦，甩到那边。好了，只剩面还有一条，那一边，下面也有一条。有很多清道夫，啊，毛螃蟹也有，嘿，嘿，这里也抓两只，泛滥的清道夫，外来物种，上面的河流啊，从这里流下来，这里有一个口，我就把地笼钻在这里，怪不得那么多的清道夫跑进去看，嗯，小多抓两只，嘿嘿，大闸蟹，我们当地话毛螃蟹的，拉那边过来。哦，怎么好多？哦，这条鲶鱼的哦，处掉呢？啊，还没处，啊，我以为处掉了，那就不得了了。哦，这一条，哦，出斤八斤重了。哦，大家伙，哦，看鲶鱼的，我以为处掉了。哦，它的皮肤这么白了，可能是跑进地笼里面怎样？它都跳动，就把它的皮肤搞伤了。哦，鲶鱼的。上一回的抓人，这一条都没有这么大，大家伙都，哦，我都以为它都死掉了。看着拉到上面下来的尾巴这么白，看，它还在唱歌呀，我们听不懂了。看它的嘴巴，也有一条长脚鱼。嘿呀，哦，大家伙，抓到鲶鱼王了，这么大，哦，不出八斤重啊。大家有出斤重的哦，大脚伙看，哦，这么大，比我的脚都还大的。啊，清道夫你就别想跑了，上岸睡觉吧。这条长脚鱼了，它那个尾巴，地笼太窄了，跑进去有两天了，把它的皮肤搞成这样白白的看。哦，小头没出，我以为都出掉了。哇，哦，这条看鲶鱼就还活了。他的嘴巴还在唱歌呀，嘿嘿，嘿嘿，这条小虎鱼，这是鲶鱼王的，我都没有抓过这么大条的鲶鱼，弹脚鱼，这一条，它长着那个树的，可能也是你把我的鲶鱼王树伤了，我都不要你，拉出你，不要你，那放你下河流里面喂鱼了。
哦，怎么搬到下了？这个桶的哦，看搬到到底了，还长这么长的，哦，哦，它的尾巴哦，卡成这样子，我晓得它还活的，它跑进地笼里面拼命的干跳，它尾巴这样子的。如果在地笼里乖乖在睡觉的，不会，那皮肤都不会这样子的。嗯，晓得还活的，搬它下了。哎呀，这边还好哈。我看，嘿嘿，哦，这里大台雀的几株，哦，它在山顶上那个耶，哎呀，捡到湖，我要让你，哎呀，这株是小的大台雀，让它回家找妈妈的，大台雀哦，咬，把那个捡到湖咬死最好，可恶的捡到湖，哎呀，哎呀。做些新的舞，正安，正安，搬下来，可以呀，给，啊，又把地笼搬下来，这里，上面的河流，那个水流从这里出来，有货就抓住它，过那边冲。哦，青豆腐，哦，都出青豆腐了。这小地龙毛盘雀没有。啊，一只小的毛盘雀。啊，这么小的，小弟弟了。啊，让他回家找妈妈。还说那句话，太可恶的家伙！小虾，啊，都放了，这些河虾都放回家了。河边鱼也是泛滥的物种。又抓一条，又抓一条鲶鱼，哈哈，又抓一条，啊，弹脚鱼喽，看，哦，大台雀呀哟，哇，那青豆腐，嘿呀，多一条盛满喽，嘿呀，弹脚鱼喽，我以为是刚才那种鲶鱼喽，如果是鲶鱼的话，那就好了，好了，那那这边过来，嘿呀，今天好货连连喽，嗯，哦，什么货呢？哦。而且有一只大仔去，哦，什么货的？啊，罗非鱼了，罗非鱼青豆腐，哦，两只大仔去了，两只很大只呢。哎呀，这边也抓两只，哎，拿上来，我伴着在这里，过去收那条过来先。哦，什么货的？飞机鱼了，啊，毛。毛盘雀几条了？哦，几条飞机鱼啊！一只小的毛盘雀，拉那边过来，等人坐平，啊，最后一条了，等人抓掉一条更大的，好，几条飞机鱼，啊，这条没了，大家，大家，哦，拿在这里到，哦，好家伙，哦，这条，快，跑了。哦，跑啊！不小心，那一条跑哦，啊，屁条跑了，那条弹脚鱼跑了，不要紧，又把地笼装回去啊，哎，太可惜了，嗯，又把地笼装下去，但愿改天又抓到它，哎呀，屁条跑掉了，哎，真受了，可恶，那一条也很大条，蹦蹦去，哎。哦，这只小的，大小雀，这两只，哦，这只数掉了，哦，这么大，老的大小雀，这只小的把它放下了，
这里就看鹅河都数掉了，哎呀，丢掉它上岸当肥哦，这里就看这条罗肥也数掉了，哎呀，这些青豆腐上岸吧，小虾把它放了，老飞机抓上，这小地龙都是飞机鱼的，这就小的毛板蟹，让它走，这独眼蟹，它没有行住了，它那长着那个毛，好了，要把地龙传下去。看难不难，又把它抓回来。哎，今天收获就这么多，回去吃晚饭到家了，到达出来了。看我做个盘，这么大，这么长了，那个尾巴两回了，就去接家那个回了。哦，这条鲶鱼丸这么大条，对呀、啊，看。毛螃蟹走了几圈，毛螃蟹挺香，守住毛螃蟹，我打一点水来养着它。难不难？好，打多一点水。还好吧？哦，这么大的。